夕阳依然浪漫美丽，明天还是好天气。是唱怪哦，怪人们在想，夕阳依然浪漫美丽，明天是好天气。好怪哟、哦！你在讲什么外国话？干嘛要全脸老汤？你那个老汤不是经过遐？啊，赶快无要入去啊，无带币啊。哦，要什么生活用品？那个杂品。嗯，哎，对了。我们上次买的蜡笔小新饼干还没有吃，在冰箱里。所以回去还有小礼物。什么小礼物？但是要等洗澡以后才可以吃蜡笔小新饼干。那是小礼物吗？不是。那是我的小礼物。你是小礼物吗？对呀、啊，嗯，我是觉得今天现在很开心的。这是这样玩的，这个很简单，这个很简单。